是你记住，娘永远是你亲娘，你爹不一定是你亲爹。这事还得从我那爱吹牛的阿娘说起。想当年，老娘一杆银枪破四方，那是何等威风！那你咋破不开燕王府这四四方方的院墙？想当年，我率领大军驱逐夷族3000里，杀得他们片甲不留。那你为啥连那个争宠的小妾都骂不赢？叶荔枝，我不求你笑，只求你现在立刻闭嘴！王妃慎言。人人都知燕王妃不得宠，堂堂王妃，院子里只有3个人。阿娘我不嬷嬷，我讨厌不嬷嬷，她总是管着阿娘，比阿娘还像主子，动不动就拿出太后御赐的金牌。王妃若有不满，可找太后评理。太后会评个屁理，她只会一道懿旨发往边疆，指责我外公教女无方。我私下给不嬷嬷起了个外号，叫不可嬷嬷，因为她每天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王妃不可。王妃一道菜夹3次，不可；赖床一炷香，不可；上茅房太臭，不可。阿娘，嬷嬷天天这么欺负人，你为啥不去找父王给咱们撑腰？阿娘当时没有回答我，只是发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阿娘嫁给父王是一场纯粹的阴谋。阿娘本是镇国公府嫡女，12岁上战场，15岁驱逐夷族3000里，名扬天下。而当今的圣上叶北辰当时还只是太子。辰儿，这丫头如今可是大功臣，你与她青梅竹马，可要朕为你们赐婚。天子赐婚自然尊贵无比，可儿臣只想让双儿点头，她若不答应，儿臣愿意放她自由。哈哈哈哈，你倒是个痴情种子。可就在成婚前，太子与燕王的储位之争到达白热化，燕王用计污了阿娘清白，整个上京都是见证者。他们眼睁睁看着阿娘衣衫不整从燕王府逃离。双儿，我不介意的。听说他勾引燕王，结果被发现并非完璧之身，肯定是之前被敌军俘虏的时候就不清白了。太子与阿娘的婚约也因此作废，而燕王还大度地表示自己愿意迎娶阿娘。无可奈何的阿娘只能去哀求叶北辰。北辰，帮帮我，只要守城士兵换岗时错开1炷香的时间，我就可以逃出去。或者你纳我为妾，我不会让你觉得恶心，我只求东宫庇护几日，等风头一我就病逝，燕回燕安去，一辈子都不会再出现。双儿，你不能走，你去燕王府替姑盯着燕王，只有你在那里，姑才放心。所以那些好听的情话都是假的吗？以后会是真的，只要燕王死了，等我登基，你就是贵妃。阿娘终于看清了所有人的虚伪模样。太子身后是文臣，燕王身后是武将，外公镇国公只镇守边疆，从不站队。太子说爱他也只是想争取镇国公手中军权的支持，燕王怎会如他所愿？所以阿娘便成了我唯一的牺牲品。大婚那日，阿娘从踏上花轿那刻起，便大笑不止，直到拜堂都未停下。所有人都说阿娘疯了，他们说幸好太子没娶她，不然未来的皇后岂不是个疯子？他们说燕王情深意重，不清白的女子都愿意娶，当真感人。自此，阿娘变成了燕王妃，囚禁于此。我出生后，燕王便不再来阿娘院中了，只一心守着真爱侧妃白锦，连管家权也给了她。阿娘终日郁郁寡欢，在我5岁那年，她终于撑不住了，一病不起。不久后，侧妃白锦来到阿娘的床榻前，你死了，我就是燕王妃，大魏唯一的女将军又如何？你终究输给了我，沈平霜，你做的孽，当真以为无人知晓？直到她去世的前一晚，我至今记得，那是个雪夜。她反常地打起精神起身，在飘雪的院子里给我耍了一套梨花枪，不嬷嬷难得的什么没说。我没有输给任何人，我只是没有赢过命。阿娘病逝那日，圣上称病罢朝，外公风尘仆仆从雁门关赶回来，想再见他的女儿一面，可却被父王阻拦。王妃得的是痨病，怕演变成瘟疫，早已焚烧了尸身。那让我带她的骨灰走吧，你们困住了她，又不爱她，现在人没了，就让她回家去吧。既然做了燕王妃，上京就是她的家，
那我想见荔枝一面。荔枝身子娇弱，早已病得人事不省，且他最怕见武将粗人，岳父还是不见为好。父王是故意的，他怨恨哪怕自己娶了阿娘，外公也不肯支持他争夺那把龙椅。外公破防了，圣上只允许他离开雁门关10日。外公骑在马上嚎啕大哭，一边哭一边拼命赶回雁门关，结果喝了风，打了一路的嗝。父王将这事当成笑话，讲给白侧妃和他们的女儿夜明珠听，逗得两人哈哈大笑。我恨死你们了！父王刚想扇我巴掌，布嬷嬷神奇地出现在屋内。郡主不可。我懂了，总要有人被不可。阿娘死后，我就是那个被选中的倒霉孩子。阿娘的七过后，父王迫不及待抬白侧妃为正妃，夜明珠的身份也水涨船高，成了燕王嫡女。而我则病了，汤要一碗接一碗的喝，可却一日昏沉过一日。直到一日早朝结束，圣上亲自对父亲说：治不好就送到宫里来，朕来治。从那日起，我开始痊愈。我知道是圣上给了我一线生机，可也仅仅是一线而已。没过几日，继母大张旗鼓请了白马寺的高僧入府。郡主命线奇短无比，恐难长寿，唯有寄人篱下，庸庸碌碌，可保平安。是吗？可你还没看到我的掌纹吧？大师，过了。事后，继母让人奉上1两黄金，高僧仅取了一锭，飘然离去。从那日起，继母打着恐我夭折的名号，不让我读书识字，也不教琴棋书画，明晃晃准备养废我。我空顶着郡主的名头，却只有庶女的待遇。继母在外人面前，总是一副慈母心肠。荔枝啊，你听话，大师说了，唯有庸落才可保你平安。母亲只求你活着就好。与之相反，则是夜明珠。继母给她请来最好的女夫子，打算将她培养成上京最耀眼的才女。外人看来，继母也算是慈母心肠了。只有燕王府的人才知道我过着狗都不如的日子。阿娘的周年忌时，我偷偷在院里给阿娘烧纸。夜明珠带着人闯入院中。父亲母亲尚在，你烧纸作甚？难道在诅咒他们不成？我被死死按在地上，眼睁睁看他指使下人在院内撒野。阿娘生前给我绑的秋千被砸烂，亲手搭的葡萄架被推倒。最后，夜明珠找到了阿娘的梨花枪。阿娘的梨花枪挑过犬戎可汗的人头，你岂敢动它？那又如何？人都死了，左不过在库房落灰。我给他找个发挥余热的好去处。听说东侧的粪勺柄刚好断了，这枪恰好够长。我疯了一样挣扎，可我年岁太小，根本没多少力气，更别提那些刁奴为了讨好夜明珠，下手极重，几乎连我的骨头都摁断。梨花枪被捆上了又脏又臭的粪勺，夜明珠让劲奴舀起一勺金汁朝我泼来，恶臭浇了我满头满身，可我根本不敢说话，生怕一开口便流到嘴里。来人，笔墨伺候，本姑娘刚学了丹磬，正好把她这蠢样子画下来。可能因为我实在太臭了，奴仆们都稍微远离了我。我瞅了个空子，用尽全身力气撞向夜明珠。我不顾奴仆的拳脚落在我身上，只一心一意拼命抱住夜明珠，将身上的污秽尽数分享。而继母得知这件事后，让人搬走了我院中的炭火和棉被，却满脸慈爱地对我说：荔枝，你命弱，要吃点苦才能活得久。夜晚，我冻得瑟瑟发抖，顾嬷嬷自己抱着汤婆子取暖，冷嘲热讽：为了个物件，把自己弄这么狼狈。那不是普通的物件，是阿娘唯一的遗物。人就是人，与东西挂哪门子钩？羁绊太重，哪里走得了远路？从那日起，我开始学着做个透明人，哪怕夜明珠屡次来挑衅我，我也一副木木的样子。渐渐的，继母和夜明珠觉得无趣，便不再理会我。于是，我学会了钻狗洞。我每天在鸡打鸣前就钻出去，一路跑到国子监蹭客厅。四书五经君子六艺，插科打诨胡吹牛批，逮到什么就听什么。从起初什么都听不懂，到后来咂摸出一点趣味，最后我胆子越来越大，开始偷溜进藏书阁找书看。直到有一次，
我不慎碰倒烛台，火星子瞬间点燃书页，我吓呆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手从背后伸过来，替我扑灭了火。小丫头，仔细聊到你那漂亮脸蛋儿。你是谁？你不是来听过我的课吗？不认识了？你是薛颂。薛颂大名如雷贯耳，他是个文人，却被当今圣上引为知己，许他自由进出皇宫，又下旨允他口无遮拦，百无禁忌。圣上曾在宴席上亲手替他割下一片烤鹿肉。薛颂，满朝官职随你挑，入朝来吧。我胆小如鼠，不敢入朝。谁敢欺你，朕替你撑腰。那就更不敢了。帝王挥刀，刀刀见血。满朝文武唯薛颂，乃朕知己。后来薛颂进了国子监做夫子，我确实听过几次他的课，但都躲在窗外，并没有看清过他的脸。你是哪家的小娃娃？你若想学东西，我可以引荐你入国子监。这是怎么了？我不能让家里人发现的。这样啊。我以为他要刨根问底，谁知他只是递给我一块腰牌。你若有空，可以再来这藏书阁，我愿教你。自那以后，薛颂每日都抽出2个时辰给我讲课。他不再问我的名字，只管我叫小东西。他讲的东西很多很杂。天命之谓性，率性之谓道。吏部尚书的儿子，他大街上抢人，出了贺兰山千万别问人姓名，问名就是问命。偶尔我也去听听别人的课，薛颂每次都气得七窍生烟。有我教你，你用得着听别人胡咧咧？不挑，能学点啥学点啥呗。就这样，日子慢慢的就过了2年。我没什么可教你的了。是不是我没交学费，不想教我了？方寸之间能学的东西有限，你看你，书读的越多，心眼子越小，没心胸的小东西。回家路上，我反复琢磨薛颂的话，心不在焉间，竟然撞上了太子的仪仗。混账！哪来的刁民，竟敢冲撞太子仪仗？可是荔枝妹妹。不，我是土豆爹爹。吓到了荔枝妹妹，我杀了这个侍卫给你压妞可好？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求太子和叶小姐饶命。正在这时，叶明珠也路过了这里。板草，看看我的帕子丢在哪里了。太子殿下，好巧啊。叶荔枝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荔枝，我要完蛋了呢。叶明珠当然不是偶然路过，她是故意偶遇太子去了。对此，父王自然是不知道的。而事情这么一闹，太子只好亲自送我和叶明珠回家。父王得知自己视为掌上明珠的好女儿，竟然喜欢上死对头的仔，他大发雷霆。本王的女儿怎么能嫁给太子？我一辈子被叶北辰压一头，我女儿难道还要被他儿子压？话糙理不糙，可这话也太糙了。我就是喜欢他，我就要嫁给他。反正以后他要当皇帝的，到时候我就是皇后。叶明珠不敢相信最宠自己的父亲竟然动手打了他。你给我回去闭门思过，不准再出去。我本想与他表演一个姐妹情深，哭着追出去安慰那种。怎么，你也非太子不嫁？对，是这么回事。父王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把他给我关起来！就这样，我被关在屋里3天3夜，每日只有1碗清水。这肯定是继母的授意，她未必不知叶明珠喜欢太子。这次叶明珠被禁足，她自然怪到了我头上，更别提她觉得我也喜欢太子，甚至想利用太子翻身，索性就想直接饿死我。于是我一不做二不休，趁夜放了一把火，趁所有人慌乱救火之时，我从狗洞钻了出去，离开了这令人厌恶的燕王府。不破不立，破而后立。负重太沉，走不远。居于方寸，不见众生。
那么我便放弃燕王女的身份，不要郡主的名号，从此世间只有离枝，再无叶荔枝。1个月后，我终于来到阿娘心心念念的雁门关，此时连我自己都认不出自己是个女孩了。唯一伪装不了的喉结，只能靠围巾掩护了。一路走来，也曾被人怀疑是女孩。你这细皮嫩肉的，是个娘娘腔吧？骂谁娘娘腔？敢跟老子比划比划吗？开个玩笑，只是开个玩笑罢了。听说了没有？燕王之女沈平霜的女儿死了。对，我听人说那火烧了3天3夜，怎么也扑不灭。我灭了，从屋里抬出来焦骨。兄弟，你再说一遍，我没听清。焦骨，我放火的时候殃及了谁？郑国公亲自来征兵所了。我没见过外公，但只需一眼，我就能在人群中分辨出他，因为阿娘和他长得太像了。不行，叶荔枝已经不存在了。如果现在跟外公相认，无异于让他犯下欺君之罪。我来这里也不是为了寻求庇护的，绝不能相认。哼，哪里来的新兵蛋子吗？这是关系户不成？国公爷，这小子虽然看着瘦小，但有绝活。绝活？没错，我天生鼻子特好使。国公爷早上吃了馄饨，中午吃了麻酱烧饼夹牛肉，中间喝了1碗药，闻着似乎是治刀伤的，衣服上面有股硝石味道，很淡。我认为3天前应该发生过2军交锋，国公爷受了轻伤，正在养伤。什么？痛快点！养伤不喝酒，喝酒不养伤。国公爷，您偷喝了至少半坛。小点声！沈南，知不知道什么叫遵医嘱？还偷酒喝，堂国公爷能不能有点出息了？躺好扎针。陆老头，你听我解释。卢神医在沈家军是惹不起的存在，谁惹他，他就扎谁。行啊，小子，去玄机营报道吧。人人都说军营苦，可我却觉得再没有比这更好的日子了。一天3顿饭，顿顿能吃饱。每隔10日，郑国公还会亲自讲兵法，就连这里的落日都比上京的美多了。时光日日流逝，一转眼，我仿佛被风沙吹大了。我第一次上战场是12岁，什么都不懂，最后仗打赢了，也不知道怎么赢的，就随着大家一起傻笑。而我20岁生辰那日，就已经可以追在高丽国大将屁股后面，将他们一路撵出边境线了。我成了玄机营最年轻的主将。22岁那年，我俘虏了罗刹国的小王子，并以此为条件，换回了曾被罗刹国抢走的2座城池。消息传回上京，举国震惊。圣上特意遣人来传旨，封我为忠勇大将军。为什么不事先将计划告知国公爷？你可知一场战役中自作主张，会引出多大麻烦？因为我本来没计划啊，当时那狗东西都到我手边了，不顺手抓一下多不礼貌。我没说实话，其实我早就打算拿罗刹王子换城了。从小到大，阿娘在我耳边念叨最多的就是当年要不是被诓回上京成亲，湘北和齐都早被老娘拿回来了。这2座城就算补给他的生辰礼吧。贪功冒进，早晚捅大娄子。你歇歇，念叨的我头疼。年轻人谁不想建功立业？当年双儿就咱家来迟了。你说什么？就离谱，对，就离谱。老子打了胜仗，你还说我？你自个儿说离谱不？哎呦喂，这就是一往无前，勇冠3军，斩将擒敌，所向披靡，锐不可当的离枝将军吧？这位大人，你先喘口气好吗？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离枝骁勇善战，特封为忠勇大将军。可否借一步说话？内奸那微笑让我浑身发冷。大人，有事？如何当得起将军一声大人？眼下您可是陛下的新尖尖。这个尖尖要不给你当吧？郑国公老了，这边以后谁说了算，还不是圣上一句话的事儿。黎将军，您懂的吧？懂倒是懂，就是让我成为圣上手中的刀，来分郑国公的军权呗。但有点不好办，我怕我娘半夜捅咕我。内奸明示暗示了大半天，终于心满意足离去。一扭头，进来。我不会。我也不会。那为啥帅帐内老是摆着棋盘和棋子？离枝，
我一直很欣赏你，但我得承认，跟着我前途有限。如今朝中分为两派，圣上方文、燕王尚武，他们都想把对方拉下马。燕王手中有先进的保命遗诏，还有朝中半数以上兵马支持，这也是圣上一直想拉拢我的原因，但我从未回应。如今圣上想培养自己的武将，从而抗衡燕王，你就是他看中的那个人，也是他用来破局的筹码。如今圣上下旨，让我等进京论功行赏。听闻庆功宴上，圣上会将公主下嫁，借此彻底拉拢你。在边关，大家都是手足同袍，进了京却难免你死我活。不论最后结果如何，切记误伤百姓一人。请教国公爷，我这枚筹码该落于何处？入局不如破局。入京不能带太多人，不然像搞事的，郑国公挑挑拣拣，最后选了100人随行，谁知路途未过半，又传来惊天消息：报800里加急！国公爷，大诏变天了，二皇子谋反了！军情如火，大部队太慢了。沈追、卢神医，你们2人随我轻装简行，快马直奔上京。你带上王馒头，即刻偏离主道，绕至中路去调动人马，我们在上京城会会合。领命。等我们终于点齐5000精兵，没日没夜狂奔至上京城外与郑国公会合时，上京周围已经遍地流民了。本地刺史很焦虑，我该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真的要完了！其实他不是真的不知怎么办，他只是在权衡。救驾这事，皇上活着，他是功臣；皇上死了，二皇子上位，首当其冲收拾他。滚出去！去外面施粥救济流民。随后我们商讨下一步行动。嚯，这地图画得真漂亮，兵力部署、地形、村落皆一目了然。画图那人靠谱吗？不觉得他出现的太过巧合吗？什么人？我们在回来的路上捡了2个人，一个书生叫东西，一个和尚叫不是。不是，东西，真是好名字。父亲，若是真贤才，自当纳于麾下；若是有阴谋，至于眼前盯着才放心。二皇子这谋反策划已久，四门守卫森严，我们又不知被控制的皇上与朝臣位于何处。倘若贸然进攻，二皇子很可能会狗急跳墙。报，二皇子派和谈使来了。电光石火间，一个计划在我脑海中形成。王馒头，去查下河道有没有封锁。黎将军，你怎么知道这条河道直通下水渠？小时候在城里钻洞钻出来的呗。小心点儿，动静别太大。要是被上头发现扔个火药下来，大家就可以一起大声合唱挽歌了。我们率先点燃敌营的粮仓，营地瞬间大乱。混乱之中，王馒头跃上城墙。汉臣夜待已伏诛，速速放下武器投降！放屁！本王长命百岁！你敢冒充二皇子，好大的胆子！卫队长陆小九在混乱中振臂高呼：听说降者不杀，大家一起打开城门，迎镇国公入城，戴罪立功。只要有一个人放下武器，很快就会有人重复这个动作。士气既散，胜局已定。皇上的心腹羽林卫统领也来了。郑国公辛苦，圣上体恤，特派我来协助国公爷。不是高僧，东西先生这边。我正想看一下谁家好人叫这名字组合，不对劲。下一刻，地面突然震动起来。警戒！小心！跑！我可真牛逼！随后我撞进了一个温暖的怀抱，没等我看清是谁，就晕了过去。后面的事很混乱，我被抱进营帐，沈追难得对我很友好。羽林卫同守先回国公复命了，他说需要什么珍贵药材，说一声，他让人送来。英雄且慢！爪子松开。卢神医，你那个女徒弟呢？叫她来，先止血。等我再次醒来时，伤口已经包扎好了。呀，你醒了，我去叫师傅。臭书生，上京之困已解，该走了。和尚，你先走，我再等等。什么？小东西，能进来吗？夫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听说你这些年离开了上京，你过得好吗？我去过很多地方了，鹤连山外也闯过了，那里真的跟你说的一模一样。
你受伤了。我恍然大悟，我被巨象甩飞那一瞬，是薛颂接住了我，可他只是一介脆皮书生，自己也摔倒受了伤。夫子，对不起啊，都赖我。哼，知道就好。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咱们江湖不见，告辞。是你？没想到沈追半路捡的人都是熟人。和尚是当年预言我短命的高僧，显然他也不喜欢我。我很感激你救了我，但我还是要问，你究竟是谁？为什么女扮男装混进玄机营？我还没开口，不是和尚就在外面阴阳怪气。这不是你们沈家传统吗？一个个嫌命长。都说了，郡主命线短难长寿，庸落保平安，不听啊！一言既出，四下无声。外公不敢置信地看着我，嘴唇微微颤抖，却还是难掩怀疑。他怕是敌人的诡计，也怕是一场空欢喜。阿娘走的那年，外公你回上京，父王不让你见我，你就在王府外给我唱歌。你唱军服阵阵，曲游之旗，臣之辈辈，天策沉沉。外公，我都听见了，可我当时病了，真的没有力气回应你。外公，你唱歌真的不好听。头发和你娘的一样硬，性子也像，这么多年怎么就不能告诉我们呢？外公和舅舅虽不才，但总是能护住你的。一辈子没红过眼眶的将军突然哭出了声，哭失而复得的叶荔枝，也哭阴阳两隔的沈平霜。怎么不多穿点呢？慢点走，当心扯着伤口。舅舅，我不冷，伤也早好了。那你把汤喝了。卢神医说你需要大补。舅舅，我发现一件事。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我还是喜欢你以前桀骜不驯、看我不顺眼的模样。臭丫头，你给我回来把汤喝了！等我的伤好的七七八八的时候，上京也基本恢复如常。外公将5000精兵遣回驻地，只留下100人，外加薛颂和不是和尚。直至此时，皇上才开口说要举办庆功宴，让外公带人入京。众人心照不宣，我们这位皇帝谁也不信。5000精兵在城外，他哪里睡得安稳呢？万一郑国公兴致上来，杀进城一刀把他嘎了咋办？大部队撤走，他才放心。怎么再回来感慨万千，想要吟诗一首？怎么了？不是和尚人虽然欠了点儿，算命还是准的。我当然知道，能算准大招3年大旱的和尚，怎会是个江湖骗子？不去行不行？怎么？我是大招的灾星？不是和尚昨晚将你的命格合了星象。哦，那厮是不是又说我坏话了？太白惊天，兵戈四起，但一枪破万军，枪折命尽。这样也还是要去吗？去啊，为什么不去？一人换万人，值得。夫子，你记得吗？那日在藏经阁，你教我的最后一课。我真后悔教了你这一课。我陪你。恍惚间，我想起了薛颂教我的最后一课：长夜难明，烧灯续咒。二皇子的死似乎没有给庆功宴带来一丝阴霾。薛纵，你小子不是说不回上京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上京的酒好，我敬将军一杯。果然自古英雄出少年。明珠，快给将军敬酒。这些年他也算情有独钟，父王打也打了，骂也骂了，他还是一心要嫁太子。双10年华，还未婚配。将军请饮酒。完蛋，死去的回忆突然攻击我。叶明珠小时候满头满身金枝的样子突然浮现。叶小姐不必多心，离将军重伤未愈而已，绝不是嫌弃小姐。好夫子，下辈子还跟你混。皇帝，我说你都没儿子，还到处上蹿下跳拉拢朝臣，怎么着？朕死了以后，你篡位现生儿子？臣弟不敢。离将军，伤可好些了？此次你当属首功，可有所求？对了，朕有个女儿，你要不要？当今圣上有2个皇子，1个公主。公主生来便又聋又哑，封号不言。也是，
黎将军少年英才，配个哑巴过分了。末将没有嫌弃公主的意思，只是末将可能不太好用。上一个被外公这么瞪的人，还是依兰国前锋，如今坟头草2米高。我让不言出来，你见一面。虽然是个哑巴，但长得好看。皇帝言语间丝毫不拿亲闺女当回事。那个啥，能陪嫁一块免死金牌吗？哦，圣上若要论功行赏，末将确有所求。哼，爱卿何须行此大礼？起来说，只要不求朕的龙椅，其他又有何不可？臣女叶荔枝，恳请皇夫妇彻查母妃沈平霜死因。你是荔枝？荔枝，你倒跟平霜颇像。胡闹什么？你母妃是病死的，有甚可查？既然是生病，父王你又怕什么呢？荔枝这些年吃了不少苦吧，心疼死母亲了。你父王不是不让你查，可你女扮男生入玄机营，这是欺君之罪啊！你何不用战功换一份恩典，功过相抵呢？对，欺君之罪可是要掉脑袋的。对，是啊，欺君之罪啊！你放屁！郑国公一向在朝中不站队，几乎无人支持他。太子党静观其变，谨慎未言，一时间现场一片混乱。你想说什么？我觉得好笑。从叶荔枝入京直至禀明身份前，来拉拢的朝臣不胜可许，个个口称英雄贤才。可如今却因他的女儿身而翻脸无情，当真有趣。我虽不才，记性却好。我想想，都有谁来的？现场瞬间鸦雀无声，无人敢说话，不然岂不是坐实了结党营私的罪名？你别吓唬朕的爱臣们，以你之见，是不是欺君之罪？可以治罪，但非跳梁小丑说了算。叶荔枝刚立过功，又解京城之围，居功至伟，除了圣上，谁有资格责他之过？圣上英明，断不会寒了将士们的心。好你个薛宋，800年不见你拍一次马屁，如今却为了荔枝出言，不会是动心了吧？有幸教过草民的爱徒而已。皇上最终允许彻查母妃死因，太子毛遂自荐主持此案。太好了，父王，是太子哥哥主审，他一定会还咱们公道的。闭嘴！荔枝，你这么多年没消息，父王担心极了。不愧是你母妃教出来的，巾帼不让须眉。懒得搭理他，无非就是看我出息了，想来拉拢我罢了。哼，谁不知道沈平霜嫁人前便失贞了？水性杨花的女人，哪里值得父王你念念不忘？叶荔枝，你敢打我！我母妃的嫁妆，你也配戴？母妃，你看她，我抢我的簪子！平霜是叶荔枝的母亲，平霜留下的嫁妆自然归荔枝所有。你若有空，明日可回王府清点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正要回燕王府取回嫁妆时，君主，不是叶将军，皇上宣您上朝呢。昨天也没提这事儿啊，我这算不算旷朝啊？将军您不知道，刚一上朝，皇上便抻着脖子四处找您。皇上原话是：叶荔枝呢？三品大将军怎么不上朝呢？满朝文武面面相觑，这才赶紧遣奴才来传召您。等我急匆匆赶到，皇上却大手一挥：行了，散朝吧。怀疑你在玩我。荔枝，你留下陪朕逛逛御花园。我下意识朝外公看去，可惜外公的天赋都长在了武力值上，智商上稍微矬了点，比我还傻。我忐忑不安地跟到了御花园。这些年，你阿娘去梦里见过你没有？经常来坐坐，给我勒勒背脚什么的。那她提起过朕没有？从未。你倒是老实，也不知哄哄朕，万一朕龙颜大悦，赏你些好东西呢？走，陪朕去个地方。皇上，这是帝王陵寝，朕100年之后便葬在这里。看，朕以后就躺在这里，旁边是你母妃的骨灰。我知她还在生朕的气，没关系，等朕下去会好好认错哄她的。这些全是给她的，你说她会原谅朕的吧？我没回答，一方面有点恶心，另一方面
我的目光落在皇上腰系的半枚玉佩上，那玉佩的阴穗已经很旧了，成色也算不得上佳，却偏偏被随身佩戴。回府取嫁妆那天，我安排王馒头和陆小九核对清点，俩人活了小20年，也没经历过这么大考验。越窑青釉刮棱壶一对，有这呢？你丫傻吧？就算辨不清瓷器，也分得清颜色吧？这他妈是粉色！等我找找。你把将军的嫁妆踩碎了，你完蛋了，陆小九！以后将军嫁人，你得当陪嫁。唉，外面乱哄哄一片。荔枝妹妹在找什么？没什么，邸务私人，看看母妃的东西。太子哥哥，你来找我了？怎么不去我院子里？叶荔枝又是你！我懒得掺和俩人的感情官司。对不住，圣上交代我训练新军，我得去兵营了。姑也颇通骑射，可否一道参观？我也要去。太子妃的位置，我是坐定了。根本没人要跟你抢屎吃，好吧？太子撸起袖子，想要展示一下才艺，半炷香过去了，兔子还活着。其实姑也只是略通骑射而已。您真自信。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交锋。兔兔坏，太子哥哥疼不疼？我给你吹吹好不好？这样的太子继位以后，那画面简直不敢想。没关系，你大胆想。你怎么知道我在想什么？可能因为你是我爱徒。滚！平心而论，在场众人除了叶明珠，全都觉得他是废物。我只是想安慰你啊。这都是什么事啊？这事没完，太子丢人现眼一遭，会急于重新树立威信的。起初我觉得多大点事啊，谁知太子回去以后，便以雷霆之势开始彻查母妃旧案，很快便有人供出白侧妃下毒谋害燕王妃一事。荔枝妹妹，姑可都是为了你，你看看姑熬了2宿，黑眼圈都出来了。禀太子，叶明珠求见，想替他母妃求情。姑哪有空见他，让他去偏殿等候吧。您快去忙吧。我只问你一个问题，你好好回答，我便给你一个痛快。多年以前，你跟我母妃说你做的孽，当真以为无人知晓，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都赢了，知道这个还重要吗？当然重要。我曾是药王谷谷主的小女儿，那年你母亲沈平霜率兵经过，我们谷里给了他们食物和休息的地方。可等我看完灯会回来，药王谷惨遭灭门，一个活口都没留。逃到山脚下，被燕王救了。我听见他对下人说，沈平霜能打仗，但性子也真狠，不过是人家不出手吸住而已，何至于此？从那时起，我活着就是为了杀他复仇。原本想把你也送去陪他，却被皇上横插一脚。你服毒了？说会追封我为皇后，我的女儿会是新朝最尊贵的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他说我母亲灭门了他家。胡说八道！沈平霜打仗向来不伤百姓，你怎么知道他不是让人骗了呢？我要说的不是这个，是父王。夫君说会追封我为皇后。新朝追封公主，父王要谋朝篡位。当天夜里，父王发动了政变，可惜他还不如二皇子，倒不是谋略战术不行，他最大的失误是没有看出他闺女叶明珠。叶明珠在得知行动的第一时间，便偷走了亲爹的保命遗诏，顺便将计划完完整整告诉了太子。政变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太子哥哥，你答应过我的，让我母亲和父王远走江南，再也不回京的。父王不是真的要谋反，只是最近压力太大，神志不清。逆女，男人的话你也信？放开我！非谋反不得诛。先皇果真对你最好，太子，依你之见，燕王该如何治罪？凌迟处死。太子哥哥，你别杀父王，你让他跟母亲走吧，我不做太子妃了，我跟他们一起走，再也不回来了，好不好？罪臣之女也想当太子妃，
实话告诉你，你母妃早死了。就在燕王闭目等死时，皇上却出乎意料放了他一马，贬为庶民，流放东海，永不得归。叶明珠，罢了，不牵连女眷，去吧。谁也不知帝王心，或许是动了恻隐之心，或许是为了仁厚之名，也许只是不忍杀掉最后一个兄弟。父王流放那日，我去送他。是我骗了白锦，药王谷是我屠的，我给沈平霜下的红颜罪，便是从药王谷买的。其实原也不必灭门，但本王想来想去，知道的人越少越好。红颜罪不仅是催情药，还会让人一点点失去武功。这一巴掌，替母亲赏你的。你和镇国公手中兵权不少，若再加上我的旧部，皇位唾手可得。我的父王值得这坨大粪。太子在燕王谋反一事中出尽了风头，如今二皇子和燕王倒台，他成了唯一能染指皇位的人。最近这太子可谓是春风得意，走路都带风，俨然已经当自己登上龙底了。荔枝妹妹，刚进贡的蝴蝶莲，你可喜欢？太子，末将无福消受，您还是拿回去吧。没根的东西没看见荔枝妹妹不喜欢吗？还不退下？自己去慎行司礼。太子，一盆花而已，就当我收下了，行吗？算你走运，荔枝妹妹替你说话，滚吧。一个阉人而已，净房要多少有多少，荔枝妹妹何必心软？他是生理阉割，你是心理阉割。殿下恕罪，草民突然想起一个笑话而已。真是冤枉，咱也没想到真有人能懂我这奇奇怪怪的点啊。原来是笑话。你看太子表现就很好，不仅没听懂，为了合群还能跟着一起笑，多好。没过几天，皇上就让太子监国了。按我朝传统，正式开始监国前，你可以提出一个请求，只要不是太离谱，朕肯定答应你。大感不妙。儿臣想娶叶。草民也有所求。圣上，您前日提出让我担任国师一职，可朕记得你拒绝了。臣如今又想答应了。你是算准朕也可以许诺你一件事吧？怎么，你也要娶叶荔枝？臣求圣上许叶荔枝自由，婚嫁自由，来去自由，选择自由，万望恩准。你可从来不曾对朕如此恭敬，这是真爱上了？不过是臣的爱徒，欺君便罢了，连自己都欺。准奏，太子另选太子妃吧。吾皇圣明。恭喜国师大人，谢谢。我们这样是不是不太好？可是回府就这一条道啊！我到底在别扭个什么劲儿？他客居在镇国公府，一起走不是很正常吗？若你介意，我可以搬出去住。不要，我要吃饭。老板，来个烤炉，再来些生肉串。你会烤啊？略懂。他手下的动作并不像略懂，肉翻烤配着调料，信手拈来，这么好看。愣着干什么？吃啊！我鼻子天生好使，薛宋烤出来的肉串怎么跟雁门镇王二狗家的一个味儿？又香又嫩，还不塞牙。你怎么这么迟钝啊，小东西！当年你假死离京后，我一路都在你身后跟着，有不少次有人盯上你，都是我偷偷搞定，最后跟到玄机营才放心。当时盘缠花光了，于是就在雁门镇搞点小副业，顺便住几年。一住就是10年。那咋了？我有点想问问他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不言妹妹放心，犬戎可汗答应了姑，一定会好好对你。你安心与他生儿育女，维系两国友谊。这厮心态是真的好，娶我不成，转头就娶了太尉嫡女，还能顺手把亲妹妹送去和亲，执行力杠杠的。这是天谴吗？愣着干什么？赶紧看看朕最心爱的公主死透了没有？大家对最心爱的定义还真是大有不同。
父皇安康。哑巴公主说话了，这是神迹，神女降临啊！什么神迹？你根本就是装聋作哑。皇兄，我又没说过我又聋又哑，说不定我只是懒得说话呢。你就不怕我揭穿你？皇兄，我胆小，你若是吓唬我，百姓应该不知道他们英明的太子殿下13岁的时间还在尿床，还把尿湿的被褥换到了我床上吧？开玩笑的，我才没有那么幼稚。谁知第二天，公主的母妃家便有朝臣递折子。臣有本启奏：二皇子谋反一事，实乃太子在背后推波助澜。那2头冲撞宫门的巨象，正是太子所献。父皇，儿臣冤枉！闭嘴！证据确凿，容不得你分辨。堂堂太子竟行此等蠢事，传朕旨意，即刻废除太子之位，贬为智王，真是比猪还蠢。退朝！退朝！这位不言公主真是个狠角色，18年隐忍不发，一出手就将太子拉下马，这般心机让人胆寒。不做刀俎便做鱼肉，狠又何妨？薛颂，你他怎么了？为何我心里有种又酸又明然的感觉？自太子倒台后，大家似乎都很忙。皇上忙着往陵墓里堆陪葬品，薛纵忙得根本见不到人。太子反常的沉默，甚至很少离开王府。外公则盘算着回边关。就在岁月一片静好之时，瘟疫悄无声息地爆发了。如今最忙的人变成了卢神医。为了对症下药，他干脆收拾了包袱，准备前往瘟疫爆发之地寻找线索。你就在上京研究不行吗？如今外面乱得很，到处都需要人手，我最多就能分出4个侍卫保护你去，你等我腾出人手行不？跟谁你来我去的呢？要称我为这位天下第一的神医，老子走了，你们少出门，尤其是上了年岁的傻蛋，你懂吧，沈南？我百忙之中去送了卢神医一程，外公真的没说错，上京之外已经乱成一锅粥。我觉得还行啊，刘明的锅里还在煮肉吃呢。那根本不是普通的肉。回吧，沈南这人不爱干净，你盯着他回府务必沐浴更衣。不过月余，我定归来。瘟疫愈演愈烈，就连上京之内都哀鸿遍野。就在此时，智王骤然发难，钦天监跪在宫外请愿，人称天降灾祸，必有妖邪，矛头直指公主殿下。这太荒唐了，薛颂，想想办法。妹妹，不是会说话吗？下去跟阎王爷说吧。这雨水怎么带着一股药味？我的孩子醒了！天啊，燥热退去了！感谢神女，感谢神女降下甘露！臣错将神女当妖邪，万死不足惜。天道不公，宣之于口！天道不公，宣之于口！叶将军，叶将军！你说什么？卢神医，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月余定归，阴魂归来，可不算践诺啊！夫子，你身上的熏香和公主用的一模一样，你早知道，对不对？对，一切都是你策划的，对不对？半对。瘟疫是幽王一手炮制，我只不过借力打力。钦天监自刎的那位官员，从一开始就是公主的人，他假意投靠太子，偷来瘟疫药方，又亲口指认公主是妖邪，最后在关键时刻以命扭转局面。如今上京之内，朝堂之上，公主最得人心。夫子，你的爱徒仿佛不喜欢你了呢，但本宫可稀罕你的锦呢。不如你给我当驸马，可好？不知叶将军可愿加入本宫的阵营？不必了，你有这个狠劲儿，做什么都会成功的。有没有我都一样。夫子，我在马车里等你。荔枝，对不起。拉太子下马就这么重要吗？若我此生只能做成一件事，那一定是让太子永无翻身之日。他和公主似乎很般配，一样的谋略无双，一样的不计代价。我和薛颂陷入了冷战，但情势容不得我多想。犬戎借口大招悔婚，起兵寇边，守将无心恋战，边境线一击即碰。关键时刻竟是被流放的燕王顶住了。他半途听闻消息，当即转道，硬是1比5的兵力将犬戎主力死死拦在了天穹关外。
谁知道这是不是乱臣贼子的诡计呢？绝不能开城门！求求你们放他进来！你们看不见吗？他只剩一条腿了，他再也不会谋反了！求求你们！皇上有旨，大开城门，迎燕王入京。看什么？我是乱臣贼子，不是孬种。皇帝，你受苦了，我自是恶果罢了。皇兄，边境形势不容乐观，我建议父王，皇帝，你这一仗打得太漂亮了。都说军心难测，其实民心更难测。临死那一刻，燕王不知和皇帝说了些什么。太医说皇上是心病，流水的汤药送进去，终于将皇上救活了。谁知没过3天，皇上突然中毒了。究竟是谁下毒？奴才看见了。我擦嘞，兄弟，我以为你是自己人来的。证据确凿，来人，给我拿下！不是他，父皇，那是谁下毒？您告诉儿臣，儿臣因为您报仇雪恨。朕都要死了，哪还管得了那么多？行了，都出去吧。朕想和荔枝说几句话。这玉佩是朕送平霜的，朕和他一人一半。感谢天，感谢地，感谢玉佩大神救我小命，感谢我娘没把这玩意儿扔了。行了，别装安静了，你倒是说说，你到底是燕王的女儿还是朕的女儿？燕王临死前告诉朕，沈平霜并未弑朕，在被他下药前，他还是完璧。他说：“皇兄，你当时不帮他，真的不是因为嫌他恶心吗？”朕以为他在打仗时便破身了，若是早知，哪怕燕王诬过他，朕也不会嫌弃。他来哀求朕的那晚，朕还欺辱了他，朕竟然在他耳边问我是第几个。帝王的死在当下已经不算什么大事了。战报接二连三送进上京，依兰、犬戎、罗刹仿佛商量好了一起兵，剑指大昭。黄北2大世家自立为皇，南疆部族宣布脱离大昭。一时间，大昭4分5裂。这不大的土地上，足足有4、5个皇上。上京和外公的联系完全被切断了。犬戎在天穹关制造了一个无人区，消息全被拦截。东海的驻军动了，或许我们可以坚持到他们支援。最好不要把赌注全压在东海驻军身上，谁也不知道他们是来擒王的，还是来分肉的。若是收缩防御，死守上京，能不能撑到镇国公回来？理论上可以，但问题是罗刹主力扼住了我们的补给线，粮草运不进来。若是拖延太久，与我们不利。到了此时，诸位还不朝拜新皇吗？实话告诉你们，罗刹和犬戎早已臣服于我，如今他们便是来拜见新皇的。难怪敌军如入无人之境，原来这蠢货早与外敌勾结。你脑袋上顶的是夜壶吗？死到临头还在做春秋大梦，滚！别碍手碍脚的，不然老娘宰了你！看什么？没什么，开始有点喜欢你了。对不起，我懂，这里是皇城，不是雁门关，也不是国子监，很多事就是要付出代价。薛颂终究是人不是神，他再算无一策，也不能将所有人计算在内。你不问我吗？问什么？问你为什么诬陷我？你可能有你的道理吧。你还记得布嬷嬷吗？回到上京后，我派人查找了很久，终究没能发现他的踪迹。这个人似乎凭空消失了，那就只有一种可能了。嬷嬷死了，被活生生烧死了。嬷嬷心知那场大火过后，屋内若无尸骨，白锦定会派人追杀你。情急之下，他便毫不犹豫地走进了熊熊烈火之中。对不起，其实嬷嬷并不坏，小时候我讨厌她，长大后回头看，才知伪装成坏人的好人是为了关键时刻救人于水火。嬷嬷最傻了，她说沈平霜曾在战场上抢回了嬷嬷儿子的尸骨，所以她愿意还他一命。可凭什么？母亲死后，我整夜睡不好觉。布嬷嬷嘴上对我冷嘲热讽，却私下寻来助眠的香木，替我雕了这个，送给你吧。这么多年，你一直带着？一直带着。
战斗比预计来得更快。诸位不辞辛苦，远赴大招参加朕的。大招气数已尽，速速投降现场！谁都不许退，本宫尚且在此，谁若不战而降，娘们儿都不如。小心！红颜尚且不退，许梅岂能不战？放弃外城，人手不足，守不住的。与其徒劳就死，不如固守内城。你说了算。外城城墙有一圈火药，你怎么早不说？那火药是我私藏的，想着万一谋反失败，可不等别人来审判我，索性火药一点，谁都别活。萧莲这厮特别识时务，起初是坚定的燕王党，后来是十足的太子党。来20个人，跟我走。都往内城撤，快走！不要！救命啊！滚蛋！老娘的妹妹敢动！千万别哭啊，没时间哄你。张姐，你要去哪儿？去办点小事，你去内城躲起来。你要小心啊！喂！这回谁都不许跟我抢，哥们儿已经走不了了。我甚至不敢抬眼直视他，我怕我哭出来。战场上怎么能哭呢？那多矫情啊！快走快走，疼死老子了！早把这帮龟孙炸上天，哥们儿早解脱。对了，柳家巷里有只小黑猫，很软很乖的，若有人活下来，替我收养了吧，行吗？陆小九听令，你先去探路，兄弟们随后就到。将军，别来太早啊！有些人并肩作战半生，转身即是诀别。必须发起最后的总攻了。我守南门，颍州都督和薛宋守北门。萧莲脑子不好使，必须得有我这个正常人监督。东门是王馒头和公主，至于西门不用守了。木盒在那边放了一片毒物，别说人，飞鸟经过都得死。木盒这丫头片子，放完毒物怎么也不知道回来呢？不去行不行？大师，你修为不够啊，4大皆空，怎么还哭哭啼啼的？你就是仗着我喜欢跟你玩。诸位，战后活着相见啊！我勉强压下不安，强迫自己专注战斗。陆小九，一会儿你……将军请吩咐。你把将军的嫁妆踩碎了，你完蛋了，陆小九！以后将军嫁人，你得当陪嫁。忘了，你是陆小石吧？是。你本来不是第10个吧？回将军，卑职应该是第17个。哦，前面7个都已经牺牲了。兄弟们，对不住了。众将士听令，全军出击！北门的战局出乎意料的惨烈。这帮孙子带的什么玩意儿？差点把老子肠子顶出来。是犀牛。城外，成群结队上了战甲喂过狂暴药物的犀牛正疯狂地冲撞城墙，城墙眼看就要被顶破。开城门！我同意，这仗没法打。我是说出去迎敌，不然等城墙塌了就糟了。不是你有什么想不开的吗？活着不好吗？谁不怕死？跟我闯一遭！你就是个书生，出去能干啥？只要能冲到那里就好。薛宋所指的方向，正是敌军的雷筒子。若是能成功引燃，你不是最惜命的吗？去了可就回不来了。你替我告诉叶荔枝，我喜欢她，最喜欢她。老子不传那玩意儿！操！冲！爆炸声音太大，我短暂失聪了。刚才是北门，薛宋。
一定要找到，找一只广袖，找一只长夜修长又温暖的手。是雪松。好了好了，先不说了，等你好起来，慢慢跟我说，好不好？怎么吐了这么多血？小栗子，我就陪你到这儿了。他本是不负真心不入朝堂，踏遍山河长命百岁的命格，却因你入了朝堂，从此红鸾心动，身陨命碎。你的命本该断送于太子之手，所以薛颂才不择手段的让太子失位。你是哪家的小娃娃？有幸教过草民的爱徒而已。愣着干什么？吃啊！若我此生只能做成一件事，那一定是让太子永无翻身之日。我陪你。城门之下，一句我陪你；残垣之上，一句我就陪你到这儿了。故事的开头结尾，便也算有始有终了吧？是外公赶到了吧？你就这么把他丢下了？他是为你死的。那你要我怎么样？一刀捅死自己殉情吗？这里疼得快要死掉了，可我不能死在这儿，不然没脸下去见他。夫子，残阳如血，应作嫁衣。薛颂，你别走太快，等等我。战火熄灭之时，我登上了满目疮痍的城墙。郑国公拎着儿子沈追的长刀，一瘸一拐走向叶荔枝。叶荔枝单枪匹马破开了包围，他替郑国公的援军杀出了一条血路，代价是万箭穿心。叶荔枝长枪折断那一刻，他的唇角居然带着一抹笑。我不懂，一如我不懂薛颂。薛颂，我是真心想招你为驸马，我到底哪里比不上叶荔枝？公主，爱比恨更不可捉摸。什么意思？恨一个人一定会有个缘由，但爱却不一定。国不可一日无主，恳请公主登基称帝。从小装聋作哑，为的不就是这一刻吗？我该高兴的，可是为什么会流泪呢？斜上路何以西？路西明朝更复落。人死一去何时归？不知何时，雁门镇里多了个佝偻的老头。这老头真可怜，连个亲人都没有。看他天天吃清汤面，肯定是家道中落了。等会儿把我家的炖肉给他送一碗去，大家轮流帮衬着点吧。郑国公，荔枝生前训练的城防军，如今已初见规模，还请郑国公赐个名字。长安，好名字，朕再加一字，便叫长安丽吧。后来大家才知道，那不起眼的老头竟是威名赫赫的郑国公。他送走了敌军，送走了前朝，送走了乱世，也送走了他的女儿、儿子、外孙女和至交好友。白天的荔枝太甜太甜了，我就再拿一个，就拿一个。喜欢吃荔枝？拿去吧。谢谢老爷爷，明天我给你带我娘做的豆腐包子，可香啦！当时为什么不抱抱他？我怎么就没有认出来他呢？我明明应该认出来的。别人都说我运气好，兄弟们都死了，就我还喘着气。可打心底里，
我不想要这份狗屁运气。你们倒是痛快，都下去团聚了。到时候一投胎，来世还能接着当兄弟。那我呢？不带这么孤立人的啊！王馒头，你战功赫赫，这大将军的封号是你应得的。陛下，臣的命早跟兄弟们留在了战场上，恳请陛下恩准臣卸甲归田。王馒头去了柳家巷，找到了那只小黑猫。王馒头去拜祭了叶离之，叶明珠日日替姐姐擦墓碑。王馒头走遍五湖四海，替每一个兄弟归家。兄弟们，看在我替你们完成心愿的份上，投胎时等等我呗。陪你将情节改写，陪你将八荒走遍。